Hello。会比较方便携带。一样有快开吗？但就是这个价位就可以。这里差不多大。差不多，只是这个稍微细了一点，但长度的话其实差不了多少。这个180，这个大概160。今天是毛起来在处理全台湾各地老师的问题。那当然这个有多毛起来呢？就是我们现在大部分的时间都在接一些各地老师所发生的使用上的一些状况。那排除这些使用状况的目的，就是让大家能够顺顺的把工作做好。那也好险基本上没有什么太难的到我们的地方。那我这里呢也赶快把这些状况排除。有时候别人看不会是反的，是 Google Meet 本身的问题。所以我在我自己你自己看会是反的，别人看是正的。你接上之后你就会发现是正的。了解。对，我不知道上次有客人提出来，对了。我就说靠，不会是反的。就后来我重复试了很多台东西，跟用在论的时候，发现是 Google Meet 本身。我还在那边找记者，还有上网可以。是啊。这一届这个。你要怎么用？OK 了哈。好，今天要讲的是麦克风。由于这个老师在作业的过程当中，对于麦克风的需求呢，也越来越发的这个重要。那我们发现一点，就是麦克风收音的效果并不尽如人意，尤其是 Webcam 的部分。那我们现在针对 Webcam 给大家送出来的声音呢，如果说你觉得不满意的地方，我们如何升级，如何加强，如何把它做得更精准，如何把它画面声音品质做得更到位，这就是我们现在要帮大家积极处理的。首先呢，有钱有有钱的做法，那省钱也有省钱的做法。那我们现在来听听看声音。现在的声音呢是 Webcam 本身的声音就是我们帮客人花999元呢，直接帮他升级成自动追踪机器人。那么这自动追踪机器人呢，现在升级好了之后呢，它就会拥有自己本身的麦克风。那本身的麦克风呢，透过我们的这个 Webcam 直接接收讯息给大家。那我现在的做法呢很简单我一次送了2组讯号出去，一个到 YouTube 去，一个到 FB 去。居然没有出去。变成要在 OBS 里面控，或者是其他的控的。声音总共分成3个阶段，手机、蓝牙、Webcam 3个阶段。那我们待会会一一帮大家做测试，让你们直接看到它实际上的效果。那目前来讲呢 ，YouTube 有上线 ，FB 没有上线。对。找不到原因啊。那目前来讲呢 ，YouTube 有上线。那可惜FB 那边居然没有得看，没关系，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声音的修炼好，我们现在声音把它 Webcam 的部分开到比较大声那让它声音变得比较杂。然后我们的声音的做法用最原始、最简单、最省钱的，就是 Webcam 的左右麦克风。紧接着呢，我们把麦克风进行升级的动作。来，我们把麦克风升级到蓝牙这边。好，我们切换一下，切到蓝牙。那蓝牙这边的麦克风呢，我们要注意的就是它的距离还有它的大小，只能开1/3档，不能开到1半以上，1半以上过头。好，
蓝牙麦克风开始。好，那我们这两种收音的方式呢，我们称之于这个距离之间的关系。因为我们远距离的收音呢，如果说你是个舞蹈老师，动作比较多的人，哈，镜头需要跟着你，然后呢，你的距离也远远近近，远远近近，就特别不适合用 Webcam 来收音了哈，就必须要用无线麦克风来收音，这样的收音品质会比较稳定，而且距离上来讲不会因为距离过远造成声音忽大忽小，这一点也请您注意。那你如果是静态的 Webcam 老师呢，譬如说你只是吹直笛啊，那么你就直接用 Webcam 本身的声音，大约是在50公分的距离的效果是声音是最棒的。还有你做老师的人千万记得哈。不要只单纯在 Zoom 跟 Google Meet 上面进行教学，这对你来讲吃亏太大了。因为智慧财产的部分它是有价的，如果你懂得累积它呢，记得 YouTube 要放 ，FB 要放 ，YouTube 赚钱 ，FB 赚人，哈。那你如果只在 Google Meet 呢，你赚什么小朋友啊？没有，他没有累积，做完就没了。所以呢，麻烦各位在 Google Meet 跟 Google 的那个会议的时候呢，还有 Zoom 的会议的时候呢，记得把画面转接到YouTube 跟 FB， 同时再进行一次直播。那你如果不会这样做，没关系，把它录下来，再重新上传。我告诉你哈，我们曾经有一位 YouTuber， 他100万的点击赚了15万的广告费。当然，我们不可能奢望每个人都有那样的一个能力或者那样的机遇，但是呢，谁知道我们吹个直笛可以瞬间爆红呢？所以各位老师，你千万记得不要搞错哈。不要只在 Google Meet 跟你的 Zoom 上面进行教学，因为这样船过水无痕呐，没有什么小路用。好，记得要把它丢到我们的 YouTube 去分。追踪器有卖的999元哈，黄董，这个追踪器999元哈，你可以放 GoPro， 放饼干相机，放手机，放 Webcam 都可以的哈。放上去之后呢，追的不错，不用 APP， 不用 APP， 我再跟你强调不用 APP 啊，我都不好意思说了，不用 APP 啊，也就是说，他完完全全就靠自己就能够干翻一堆人了。我告诉你，999的这个装备呢，它是自动追踪 AI 机器人，叫 Cameraman 哈。还有什么要问的？好，那我 YouTube 这边呢，紧接着下个声音哈，紧接着下个声音。现在是手机的声音，手机它本身的收音哈，那声音的品质呢，跟我们的这个蓝牙麦克风来比较呢，又不太一样哈。麻烦各位就是自行比较一下您的需求，在这个需求的背后呢，我们再找出自己最适合的收音方式。好的，现在是这个手机的收音哦。那手机的收音就产生一个问题了，距离在远的时候，拉远的时候呢，它的声音就会变得比较小声。这是手机的收音，好。那如果说我要把声音收得好一点点呢，我们就把它开。这蓝牙麦克风不管你多远多近，大概15公尺的范围内都是它的有效距离，收音的这个声音的品质就会比较完整一些哈，会比较完整一些，就是不会忽大忽小、忽远忽近这样的一个麻烦哈。那你如果说写黑板的话，你可以特写一点点哈，都是很简单的哈 ，very easy 哈。好，现在呢，我们就是要进入我们的 Webcam 的声音啊 ，Webcam 的声音。好，现在是 Webcam 的声音，我们听听看 Webcam 的声音效果。好，现在是 Webcam 的声音，我们听听看 Webcam 的声音效果。黄董这个不用 APP 的哈，很厉害。才999元哈，不用 APP 意味着你什么都能用啦，哦，完全相容啦，我的妈呀，我都不好意思说了，这一档播完保证卖光了，哈，要帮你留吗，黄董？有需要再告诉我们。好，现在这个摄影机叫做 JVC U435，基本上是每个小时会出去一台，是目前最热门的4K Webcam，画质没有话讲，漂亮，真正有水。好，现在麦克风准备要改成这里哈，我要改成那个手机的麦克风哈，改成外部麦克风，接线麦好。
好，我们进来接线麦之后注意一下哈，我们把距离给它拉得比较近，然后让成音的效果做得更好。Hello， 皆さん。Hello， 皆さん。它如果经过阻隔之后呢，会有一些差异哈。Hello， 皆さん。Hello， 皆さん。Hello， 皆さん。这个可以当手持麦克风，或者你吊到天花板上面去，不穿帮的情形之下，可以收集更好的声音。这一点就请您注意，这是这个麦克风的收法。好，接下来这是 LP1 麦克风 ，LP1 麦克风的收音方式，而且可以利用 PTE 来挑人画面的配比。这个 Cameraman AI 这个产品呢，它是充电的，哦，它是 Type C 孔 Type C， 哦，充电 Type C 可以用5-6个小时，然后它自己本身自带一颗镜头，然后进行追踪 sensor 用，可以说是很夸张啦，居然只要999哈，居然只要999，那追的还挺不赖的，但是你不要说2个人以上，2个人以上它就真的不行了。2个人以上你要买 Tiny T-I-N-Y 哈 T-I-N-Y Tiny， 2个人以上它就真的不行了。2个人以上你要买 Tiny， 2个人以上买 Tiny， 那这是 LP1 的麦克风哦 ，LP1 的麦克风。那 LP1 的麦克风呢，我们把它用架的方式架在这个上面。那指向我们讲话的人哈，看看这样的距离指向效果如何。那是不是能够让人满意哈？那指向我们讲话的人哈，看看这样的距离，你看就射过来了嘛，对不对？就直接射在我们的脸上了，我们的声音就可以顺利的传递出去。好，这个是不一样的一个结果。好，这个是我们的 LP1。那我刚刚呢做的直播是脸书跟我们的这个 YouTube 同时进行的直播，但是呢，我的伺服器好像怪怪的，没有把那个脸书打成功，倒是意外的呢，让 YouTube 这边打得很顺利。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把麦克风收。好的，现在的声音呢是由我们的蓝牙麦克风来担纲服务。这个蓝牙麦克风呢，它的声音呢，好的，就变成是由我们的蓝牙麦克风来担纲。这里啊，这个蓝牙麦克风呢，它的声音呢，好的，就变成是那个光不要关哦，那个光我在用。到了，那个光不要关。知道。啊，你要关。OK， 好，谢谢。好，那现在这个灯呢已经补上来了，然后我的光线呢，有了一点点的精彩。然后我们呢，今天蓝教头的直播呢，一样哈，模拟这个我们的医护人员的辛苦，真的很佩服我们台湾的医护人员哈，穿着隔离衣，带着这种很闷的这种装备，我说真的。这不是人干的工作啦，但是没办法，这个国家有难哈，总是要有人去顶。我们谢谢全台湾的医护人员，为了我们的这个生命安全在进行这个非人的一个工作，真的全身包得紧紧的去做一些那个病患的救治。那我们才几分钟而已，就已经满头大汗了，不得不佩服他们哈。那今天这个测试还有什么要说的？那它360度无限位，360度你不管怎么走，它都可以的哈。360度免惊哈，360度。它360度都给你走得好好的，没有问题的。很适合太极拳瑜伽老师啊哈，很适合瑜伽老师。目前来讲呢，追踪的机器人来讲哈，就分为 OBS Boot Tiny 跟我们的这个叫做
Cameraman AI 这2种哈，是目前我们评鉴出最好的2款追踪机器人。那性能来讲呢，它们各有各的优缺点。那我们当然就是说，你如果说是需要动态，然后 run in run out 的比较顺的呢，比较人性化一点，要买 OBS Boot Tiny 6980。那如果说你是静态，老师直播只有小范围移动，不需要做到很滑顺的 run 的人呢，你可以买这个 JVC U435哈，这都是相当不错的选择，可以变焦5倍的哈。那构图是可以改变的。哇，太帅了！好，我们侧面可以追踪吗？不要喘哦，不要喘就死人了，不要喘。侧面哈，背面。哇塞，那如果背面也可以，就可以那个跳舞了，教舞蹈了，是不是可以教舞了？可以教舞哦，侧面也可以追踪，没问题。所以这个是可以教舞蹈的，可以教舞。全身嘛哈，全身的比例，全身的比例都有了哈，教舞蹈 OK 的哦。好，这边教舞蹈也可以哦。哇，太好了！好，这边下播，准备要到 FB 去服务大家，谢谢，拜拜。